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图章克隆工具的用法。当前我们打开03合成，我们在03起始的合成中可以看到非常多的斑点，加上当前我们后边墨笔之后的一些背景，背景呢是非常简单的。我们呢需要对当前的斑点进行克隆，同样我们需要呢在上边进入我们这个图章克隆工具，也就是仿制图章。进入之后，我们看到和之前的相同的设定，当前的激活的是我们图章的选项。图章选项默认的我们看到是第一个预设，而且呢是当前图层。我们在克隆的时候，如果经常用 Photoshop 的话，我们知道呢是按住 Alt 或者 Option 点击一下，克隆一下我们当前图层上的圆。克隆的话，同样呢双击进入我们的图层中，我们在原图层中对它进行克隆操作。克隆的话还是比较容易的，我们呢取样当前一个点，按住 Alt 或者 Option 点击一下。克隆之后，我们选择一个其他的位置，直接呢涂抹就可以将当前这个范围的图像将它呢克隆出来。左边呢会看到我们这个黑色，松开鼠标之后，我们看到图像中进行了一个元素的克隆。克隆之后呢，在图层上我们选中图层，按2次 P 键，可以看到我们当前绘画的这个图层，可以看到仿制图章。而且当前我们看到这个路径呢也是比较乱的。我们需要呢再次克隆其他的点，需要呢重新呢再进行一下它的取样，之后呢再选择一个新的点进行涂抹，将它克隆出来。如果你的画笔比较大的话，我们按住 Ctrl 加鼠标左键，拖动放大一点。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呢克隆一次，取样一次，就可以在其他地方点击一下，将它呢完整的克隆出来。当然，我们本身的背景呢是白色，我们看不到过多的其他颜色。我们的克隆之后看到的结果呢还是比较自然的。如果你克隆的范围比较小，那我们当前的画笔调的非常的小，然后我们对当前比较大的范围进行克隆，我们可以呢取样一下，然后我们在其他地方可以呢非常精确的进行涂抹。涂抹的时候很难呢看到到底什么地方需要进行涂抹，所以这里撤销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个特性，仿制圆叠加。勾选这个选项之后，当前呢我们在图像中看到我们这个仿制的这个阴影，我们呢取样一个地方。之后我们在移动的时候就可以看到当前我们具体克隆的这个位置，我们呢可以对齐一个位置，然后呢对它进行涂抹，然后当前克隆之后，我们可以呢再取样其他的地方，比如我们中间的这个圆点，之后呢可以拖动放在一个精确的位置，然后我们对它进行绘画，之后我们就将它呢完整的克隆了出来。如果觉得当前投影过多的话，可以呢提升或者降低，可以看到投影很深和很浅的一个变化。一般而言，我们用30%左右。然后右边我们看到当前呢还有这个插值模式。如果你用了插值模式，它是一个反向的方式，我们按照 Alt 点击一下，那这样呢就是反向进行查看。很多时候图像呢不是特别容易识别，用这种方式呢看得比较明显。取样一个点，通过一个点在插值模式上完整的画为黑色，它就是将图像呢进行克隆。如果我们只画了一部分，那我们这个结果呢得到的也是一部分。上边呢，我们在克隆的时候，还有当前以对齐的方式。如果说我们去掉当前的对齐，这时候我们再进行取样，我们看到上边显示的是我们这个圆位置，并没有进行各种偏移。我们呢可以绘画一个点，这里你可以先去掉仿制圆，我们选择一个其他的点，取样一下，然后当前在拖动的时候，可以看到当前我们这个图像。我们呢重新取样一下，然后当前移动的时候，可以看到当前我们这个偏移 x 和 y 的一个位置。如果说你去掉已对齐，我们在移动的时候，我们这个位置呢它是不会进行移动的，我们呢只能看到原位置当前的是多少，这个点存在于什么位置。当然我们呢也可以呢将它复位一下，然后时间归零，我们可以呢再重新去克隆一下其他的位置。之后点击之后可以看到原位置它的一个 xy 的数据。同时我们关掉这个对齐之后，我们在做克隆的时候，我们这里呢把图像放小一点，我们取样一个点之后，我们在对它移动的时候，它呢不会去考虑当前原始这个点，我们可以呢重复使用当前的点进行克隆操作。然后在左边呢，我们看到在我们做克隆的时候，我们当前的预设呢都是第一个，
我们呢可以在这个地方定义多个预设，所以当前第一个预设，你可以说定义一个当前的原点，这里呢可以去掉仿制源，去掉对齐。我们克隆之后可以呢绘画第一个点，那当前切换到第二个点，我们可以呢再克隆第二个图像，取样一下之后呢可以对它进行克隆，然后我们再切换一下，取样一个第三个图案，继续呢对它进行克隆。那这个时候它的快捷键呢是3到7，我们直接呢按3、4、5、6、7，可以快速的在这些图章之间进行切换。当前切换到第一个，第一个呢是我们之前克隆的一个原点，所以继续绘画原点，按下快捷键。第二个我们绘画当前的双个星点，第三个快捷键，然后我们继续呢涂抹当前的图案。我们呢可以随时呢在多个图形之间进行克隆和切换，不必要呢重复去克隆。因为当前呢我们呢是勾选了已对齐，所以呢它会对我们这个图像进行取样。我们图章工具也会记住当前取样之前它下边这些参数的设定，但是我们这个图章它不会记住我们上边这一些参数的设定。如果当前呢记不清哪一个图章克隆哪一个图案，我们呢建议使用一个图案。同时我们看到下边的参数都是多变的，而且我们在下边，如果说你没有开启仿制源，我们在克隆的时候，我们呢又想看见，我们呢可以按 Alt 加 Shift 或者 Option 加 Shift，同时呢可以显示当前的克隆源，松开呢也可以将它隐藏，这个呢相当于一个快捷键。我们呢在选中图层按2次 P 键，确保呢当前是英文输入法，可以把当前的仿制呢全部删掉。删掉之后，当前呢恢复到了原始。我们可以呢继续看一下当前的克隆工具，或者我们在橡皮上可以看到当前的是仅最后描边。我们克隆工具当前呢调整一下画笔大小，克隆一个地方之后，你切换到橡皮的话，也是可以呢将它进行擦除的。我们擦除的地方呢选择的是 RGBA。如果说你选择 Alpha 的话，你是没有办法将它擦除的。当然你在克隆的时候，我们克隆一个地方绘画一下，Ctrl+Shift 的点击可以呢将它擦除。这个呢同样适用于我们这个画笔。所以呢这个是橡皮，Ctrl+Shift 是它的快捷键，苹果的话是 Command 加 Shift。那我们呢克隆一个图案之后呢我们再切换到橡皮工具，然后单独呢再把它擦掉。这样在图层上我们看到它的顺序，首先呢是仿制，最后呢是擦除。当然我们这个地方呢擦除它是仅最后描边，所以看不到了当前的这个选项。如果你在擦除的时候，我们当前是仿制2、仿制3，仿制3是我们选中的这个地方。我们同样呢用仅绘画或者说图层和绘画，当前这个方式擦除，我们呢是可以看到当前橡皮擦当前擦除的这个参数。橡皮擦呢它会在我们这个仿制的上方，如果说你把它放在下方，当前呢又看到了我们这个仿制，所以这个是它的一个优先级，它的一个图层顺序。最后呢我们再看一下图章中的动画属性。当我们对图像呢进行克隆之后，这里放大一点，我们克隆一个比较大的范围。克隆之后，它是一个完整的元素，而且当前我们看到是仿制4。那在这个元素上，我们呢可以呢修改它所有的参数，比如路径、描边选项。变换呢是我们经常看到的这些参数。我们在这里可以说调整它的这个大小，调整它的大小，调整它的这个缩放，调整它的旋转。我们也可以呢开启它的关键帧，做一个简单的动画。所以我们看到当前从起始的位置可以呢设定简单的关键帧，然后我们移动一段时间可以呢再开启另外一个关键帧，这样这个动画呢它是自动生成的。而且中途如果说你修改过中心点，中心点默认的是在中心，我们看到这个动画呢也会随机发生变化。那我们变化过的这个动画，如果你对它再进行克隆，我们这里再取样一下，我们将它克隆到其他的地方，取样一下。克隆之后，我们看到这个图像呢是一致的，但是我们看到这个动画属性，它呢是同时被进行克隆的。但是我们看到它的时间和当前位置呢是完全一致的。如何呢对它做一些偏移？我们呢选中当前仿制的这个图像，比如选中的是仿制4。仿制4的话，当前我们看到它下边展开描边选项之后，最后呢有一个时间，我们看到时间偏移。修改这个参数之后，这个动画呢会产生一些偏移。
那么这个是原始的图像，所以呢没有看到这个变化。我们再看一下克隆后的仿制物，参数呢比较多，我们在仿制物中展开一下它的描边选项。那么这里程序崩溃了，我们呢再重新制作一个非常简单的旋转动画。这时候你对它克隆的时候，克隆之后我们看到路径和形状是完全一致的，包括它的这个动画也是一致的。我们选中最后克隆的仿制物，展开它的参数，可以呢通过时间偏移，这里我们拖动的是仿制位置，我们拖动的是时间偏移。当你的时间呢偏移之后，我们看到两个形状呢就会产生不同的动画。当然，这个时间取决于我们当前这个关键帧的长度加上总体的长度。那如果每次呢都想产生时间偏移，我们可以呢克隆一下当前的时间，克隆一下当前的这个点。克隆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时间偏移一下，偏移之后呢，我们再绘画之后，这个形状包括时间呢就会有所变动。我们看到时间呢是和之前截然不同。如果说你勾选锁定原时间，这时候我们再克隆带有动画的元素。我们需要呢把这个时间也改成零帧，不然我们偏移很远之后，我们是看不到原始第一帧的。然后当前我们再对这个有动画的元素对它呢克隆一下。这个地方呢我们又出现了一次崩溃。当前呢可以看到我们在仿制4上有这个非常简单的动画。我们在这里呢克隆一下，克隆之后我们当前呢是勾选了锁定时间，但是你在克隆之后可以看到，上边呢它是完全一个静止的图像。确保呢按下 F2，然后再克隆。我们在图层上也可以看到，下边是带有动画的图层，上边是静止的图层。但是我们在上边当前呢是可以看到图层的，如果我们移动之后，图层呢会消失，这个呢应该也是我们这个译中当前遇到的一个最新的 bug。但是我们知道呢，当前如果说你去掉我们这个锁定原时间，当前呢会克隆动画，勾选锁定原时间，当前呢会把动画参数全部忽略。